小伙子，你知道发生什么事儿了吗？不知道啊。接下来要咋回事了，知道吗？不知道。他们喊啥呢？我就听说台上没有，什么台下有。那有是啥？有是啥意思？台上没有，台下有啥意思？有姑娘呗。哎呦，有姑娘还能这么镇定？来。大家好，我叫赵爽，是来自德惠的。在台下看小伙的表现，觉得他也许不是大家人想要的那种高富帅，也不是那种能言善道的人，但是我就喜欢这样，踏实，然后肯干，而且有朴实的人。我家也是农村的，我知道他有多辛苦，我也知道我的父母有多辛苦，所以我就想要这样的，会过日子，能过日子。那你家是哪儿？我家九台玻璃盒。他家是九台的。我家是德惠的。那你能，如果你跟他牵手成功，你们俩要在一起的话，你可能，我估计你的工作可能就得随着男孩走了。男孩会，小伙子会离开农村吗？我不能离开农村。